来这干嘛？我不上你别来嘛。我来接你回家呀。哎，你先站起来，你别给人家车刮了，你赔得起吗？不是，这车我来干嘛？我这么晚了，跟我一块回去呗。你要回去自己回去，我还没玩够呢。那我上去等你好不好？咱们一块儿。你很搞笑呀，我朋友都是单身，你上去多奇怪啊。那你是单身吗？啊？大家出来玩都这么说，你干嘛这么计较啊？哦，都这么说。哎，我是你男朋友啊，你出来参加这种单身趴，你把我当什么？你非要让我说这么现实吗？其实有没有你这男朋友真的都无所谓，你要房没房，要车没车，整天爱爱爱，爱有什么用？爱能当饭吃吗？啊，在你的眼里，我的爱就这么廉价是吗？对。哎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我先说几句话。这男的谁呀？哎，我就一个朋友而已，你先上去，别冻着了。行吧，快点啊。嗯，知道了。我是你朋友啊？啊？对啊。啊？我什么时候成你朋友了？啊，你别人说我是你朋友。大家出来玩嘛。哦。谁会说自己有男朋友啊？行，那从今天开始我也单身了，是吧？啊，无所谓啊，反正我也。好，行，那拜拜。车谁的呀？我的呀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要让你知道了，我还能看得起你现在这副嘴脸吗？